12月25日，孙菲菲在社交媒体曝光了一张与摄影师亮子结婚现场照。照片中，孙菲菲身穿中式结婚礼服，手拿捧花，坐在婚床上甜笑，而孙菲菲的老公则单腿跪地为孙菲菲穿婚鞋，画面和谐又美好。孙菲菲与老公的中式婚服确实很美，浓浓的中国味儿。这些年结婚的明星都喜欢用中式婚服来表达对家人和对身份的认同，更是一种时髦时尚的追求。孙菲菲在床头一角分别摆上了枣、花生、桂圆、枣子，寓意早生贵子。看来经历了10年的爱情长跑，两人已经准备好要做爸妈了。此外，孙菲菲还留言 I do， 我愿意，言语虽简单，却能表达了她此刻所有的幸福感。据悉，孙菲菲为人十分低调，无论是在爱情上还是在事业上，从来都是闷声干大事。此次的婚礼也只是简单的在 IG 上修了一张婚礼现场照。据了解，孙菲菲的婚礼还设有上海场，不知道到时候会不会高调一些，更多的向大家展示自己的幸福呢？